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我们家一家三口受了那么大的损失，我来看看，你们该怎么补偿我们？哼，你说什么呢？林坤亏了我们家几千万，当时要不是少华仁慈。 早就把他告到一状坐牢坐一辈子。哎，你好，对不起，请问您二位有什么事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是你们总裁前妻的妈妈，也就是他以前的丈母娘。对不起，我们总裁不随便见人。什么叫随便什么人呢？哎呦，当个总裁了不得了，不认识人了，连丈母娘也不要见了。哎呀妈，您先别这么嚷嚷，让人家通报一声吧。 那个麻烦您把我们通报一下，谢谢。那好吧，那您二位现在稍休息一下。您二位喝点水，我去请示总裁。行，谢谢。看，刚才咱们一路冲进来，已经让人刮目相看了。 您这再这么嚷嚷，咱别跟人添麻烦了。什么叫麻烦呢？哎呦，好大个总裁啊！这种办公室我也不是没来过的。通报通报的这么没完没了的，怎么还杵在那儿啊？行了，走走。哎哎哎，您二位别吵了。我找王少凡，你干什么？滚开！总裁。 这个老太太她找您啊，没事儿，您说什么？倒点茶进来吧。好，您坐。妈，你还知道叫我妈？啊，王总裁，不好意思，我妈她有点。 没事，没事。妈，您找我有什么事儿？哎呀，这王大总裁叫我妈，我可真是有点担当不起啊。我今天来呢，找你有两件事儿。啊，这第一呢，我想谈谈敏君的事儿。我们家敏君被你们王家赶出去，抛弃那么多年。 所有的苦难咱就不说了啊，一分钱没有得到过哈。我觉得你是不是应该跟我算一算，这前前后后，你应该赔偿我多少钱？妈，干什么？人家都说女孩子胳膊肘朝外拐，你个男孩也胳膊肘朝外拐呀。再说了，这钱不算能行吗？妈，你不要吵这件事了，你就说林薇的事吧。哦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嗨。 这个林薇呀，为你们王家在国外生了一个儿子，你说说，你们是不是得负责呀？妈，你不要提钱，就光说林薇的事就行了。这不是我说了吗？这林薇，你说林薇跟少康的事情呢，我不太方便介入，我也做不了主。毕竟他们都是成年人，自己做出的事情，我相信少康。 会负责的。关于我和敏君的事情，我会找敏君好好谈谈。你看看，我说找汪大总裁就找对了，对不对？你看啊，咱们说这个林薇，林薇啊，她要不要嫁给你们家少康这个事儿先不提，就说那孩子，你说一个人在国外抚养一个孩子，从小到大，那个孩子叫什么？烂布啊，不对不对，他不是烂布，叫啥来着？ 软包，烂包不是，反正不管他什么波吧，你说一个孩子从小到大得有多少费用？你是不是应该给算算，应该给他多少钱的损失费？你用啥？<笑>你看，知道我这人话多，嗓门大容易口渴。<笑>哎呀，好啊好啊！慢点喝，别呛着。嗯，怎么会呛着呢？你说的。 哎呀，你说这个光喝茶，你这个喝茶，刮肠子上的油啊，缺点啥好？再弄点吃的。<笑>
哎呀，啊！当了总裁以后，学会体贴人了。哎呦，不简单，不简单，儿子，你瞧瞧，这大办公室啊，那个敞亮，啊，这沙发那个舒服，哎呀，我要，我这，哎，这舒服，还有茶，再配上小点心吃的那个舒服，那个美呀，咱们是不是要考虑，尝尝这儿来坐坐呀？妈，你有完没完呀？你觉得天天这样，有意思吗？我跟着你，真的特别丢人。说啥呢？我现在跟王少华套近乎，表示亲切又错了。我说王总裁呀，妈，您跟以前一样，叫我少华就行。好啊，哎，叫少华好，我觉得叫少华也比较亲切啊。林坤，之前的事情真是不好意思啊，让你受了这么多的委屈。啊不不不，以前都怪我年轻不矜持，被人家设计给骗了，还承蒙总
真是的，怎么轮着你给他道歉了？真是的。对了，王总裁，邵华，要说这个事儿啊，方宝莲那个贱人，当初也是你们公司的，对吧？林坤呢，也在公司上班，你说这件事情该不该由公司负责？妈，这事情不能这么说的，公司有公司的规章和制度。王总裁已经够宽宏大量了，您就别在这胡搅蛮缠了。 嘿，你这孩子，你怎么胳膊肘朝外拐呀你啊！真是的，当然应该由公司管了。少华呀，哎，加上前面我跟你说那两件事啊，民军的、林威的，还有这个我儿子的，总共是三件事，对吧？这三件事，我认为你应该给我算一笔账，看看应该赔偿我多少钱，是吧？ 好，妈，您让我好好想想。不用想了。哎呀，哎，亲家母啊，你来了。自从上次那个女人到公司来借钱，我就跟天成说了，以后如果再有一些乱七八糟的人到公司来，就立刻通知我。 哎呦，亲家母啊，这么多年没见，你怎么还这么年轻啊？你擦的什么护肤品保养的？哼，什么都不用擦，只要保持心情愉快，没事儿少跟一些不入流的人在一起说话聊天儿，有空的时候自己多学点新鲜的事物，自然就会年轻。 对对对，哎呦，那回头啊，你教教我，好不好？哼，谁有那个美国时间教你？我倒要请教你，你今天来找少华，又有什么事了？哼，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我们家一家三口受了那么大的损失，我来看看。 你们该怎么补偿我们？哼，你说什么呢？林坤亏了我们家几千万，当时要不是少华仁慈，早就把他告得一状坐牢坐一辈子。何姨，刚才就这件事情，我已经很郑重地向王总裁道过谢了。我住嘴！什么叫给王总裁道过谢？ 我告诉你，你别仗着你们家有钱就欺负我们。我们林坤在你们公司受的害，难道你们不该赔偿我们吗？少华，你是堂堂王氏企业的大总裁，有必要接见这种人吗？什么叫这种人？我是哪种人呢？哼，没知识，没水准。我说错了吗？你。好了，妈，咱别跟他嚷嚷了。
我告诉你啊，我一直好声好气的叫你亲家母，你别不识抬举。我们家敏君被你们赶出家门那么多年啊，所受的伤害该不该赔偿？我家林坤被你们诬陷的差一点坐牢，左邻右舍对我们指指点点，让我们反复搬家，无处躲藏，该不该赔偿？还有林薇。 独自在国外为你们生一个孩子，从小养到大，该不该赔偿？你说话呀！是该赔。怎么赔呢？是你赔我吗？我赔你？我为什么要赔你啊？哼！林坤在我们公司欠下了这么多的钱，虽然不是他直接管理，但是他应不应该负责任？还有林敏君。 他害死了我的丈夫，弄得我这么多年来心情都不好，每天晚上做梦都梦见光耀。我们全家为了这件事情，搬到美国去住了这么多年，我的精神损失费你该不该赔呀？他这说的哪个国家的话？哼，我说的是中国话，你听不懂吗？这气死我了！行行行，我也说累了，我得坐下坐。 少华，我不想跟这种人坐在一起，叫保安赶他出去。马岳母他没有什么别的意思。少华，你左一句妈，右一句岳母的，怎么？难道你是要让林敏君再回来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不会答应的。嘿，你是左一句不准，右一句要把我撵出去，怎么着啊？这王氏企业归你当家了？ 好啊，你现在就让保安把我撵出去看看。我既然知道了这个地方，我会常来的。我来一次闹一次，来一次闹一次，你能把我咋地？我是不能把你怎么样。如果。 你不怕你的儿子再坐牢的话，你就来闹吧。行，我们不谈林坤，也不谈敏君，那林薇呢？林薇的损失，你们是不是应该给啊？哼，这就太好笑了。林薇这么多年来在美国一个人辛辛苦苦的拉着Rainbow长大，都是林薇一个人在负责。再说我已经说了。 我会让少康跟林薇结婚的，他们结了婚之后，我自然会补偿林薇，这又关你什么事儿呢？嘿，这怎么不关我的事儿呢？我是他婶婶呐！你是他婶婶又怎么样了啊？那我问你，这么多年来，你帮助过他吗？啊，你资助过林薇吗？别再说了。好，让我不说可以，叫他立刻走。 好了吗？咱们别跟他吵了，咱们也吵不过人家。待会儿人家报警啊，就真的不好看了。咱们……你别来这一套，你别……哎，你别动不动就报警，你以为我怕了警察了？我告诉你，警察来我就走，警察走了我再来。哎，你以为你吓着我了是吧？我怕谁呀我？我这辈子就没怕过人。妈，你一定要这么介入我的事情吗？ 什么叫我介入你的事情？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你没看看李好是什么心态，一天到晚开口要钱，闭口要钱。像这种人呐，我们早就不应该跟他来往。哈，少华，你是一个大企业的总裁，你做事要有魄力。你要是再这么心软的话，你怎么处理事情，怎么办公啊？ 要是妈觉得我处理事情处理的不够好，那这个办公室交给妈吧，您来处理。